你看美国木工是怎么把两根木棍接一起的，真的让我大开眼界了。如果这样用胶布缠是不行的，再拧上卡子它也固定不住。你看，这样一拽就掉了，就开了。然后你看美国的木工，他是这样接的，他把两根木棍分别切成45度，先用后骨卡子拧在一起，然后钻上一个孔，把孔里边挤上木工胶，然后用一个木棍给它砸进去，在这个木棍上再给它挤上这个木工胶，然后呢，这个时候把它抹匀了，就可以把另一根木棍就这样直接插上。你看了吗？这样接上以后严丝合缝。接下来一步，再用后骨卡子把它固定紧了。等胶干了以后，它就粘接的非常的结实，非常牢固。这个时候拆掉卡子，把这个多余的木棍给它锯掉，然后用砂纸打磨一下。你看，这样跟新的一样，非常牢固。